他们有这一台叫翔龙啊，是吧？的确啊，这个翔龙这个飞机啊，这次出来也的确让大家这个大开眼界。为什么？当然，首先好事者会说，哎，这是不是又来山寨中那个美国的？那是这样吗？对啊，因为看到了一开始会联想到怎么长得又很像。应该这样讲，就是说你现在啊，这种无人机啊，那个用途啊，接近的情况下，我们知道，你既然有了相对应的用途，那进入了这个电脑里面，大概进入电脑辅助设计，我设计出来的这个外形、啊、都长不差不多，大概长得会差不多。哦、但其实这个翔龙无人机跟 Global Hawk 比起来，我个人倒是看到有几点有一些不一样的地方。首先你看它这次啊，它使用一个非常特别的一个双翼设计。为什么？因为我刚刚讲到这个 Global Hawk 它的翼展、那个 RQ-4A 它的翼展就有33公尺，也就是一架哦，全球之鹰它的翼展跟一架波音737一样大、哦，差不多了。对，那但是那个翔龙啊，它基本上来讲，它的翼展比较小，它只有24公尺。那但是它这个24公尺这个设计啊，它使用一个非常特别的双翼，这个造型很奇怪。对，但它总体来讲，它总翼面积啊，基本上来说不会输给这个 Global Hawk， 也就是说，它基本上来说也跟 Global Hawk 在原本设计上会有一个很接近的性能。但是呢，我们就讲了，但是呢，中国大陆它基本上来讲，它现在所有的飞机都有一个共同的问题，不管是战斗机，不管是民航机，不管是运输机，或者说无人机，都有一个共同问题，就是心脏病啊，还不是我们讲的，对，就是中国大陆哈，自己都知道，他们现在在航空工业上来讲，他们的弱项，也就是他们的软肋，也就是他们的这个一直落后给美国的地方，就是这一点发动机。所以它哈，那个翔龙这个飞机，它采用一个叫做涡轮喷射发动机，涡轮喷射发动机的确可以让飞机啊爬得比较高，甚至于有可能速度比较快，但它有一个缺点，基本上来讲，它航行10小时，它那个作战半径2500公里，是为什么呢？某种程度来说，也就是受限在它的发动机，因为它这个发动机会比较耗油，而且呢，它的那个推力啊也会比较小，因为一个涡轮喷射发动机的那个推力会比一个涡轮扇，就有一个我们讲那个有旁通的这个涡轮扇 turbo fan， 它的那个推力会小。那另外呢，它也会比较耗油，所以在这个情况下，翔龙这个飞机它一定会飞得比那个去 Global Hawk 要短，要也没有办法能够那么进行飞行距离，没办法跟它没办法都待那么久。但是呢，我想你看它这个在外形上来讲，它这个地方也一定有一个这个那个定向天线可以跟卫星啊直接通联。那另外它也会有再有一些像类似像合成孔径雷达或者是红外线摄影机这样的这个设备，所以说它的这个功能呢跟 Global Hawk 会非常接近的。所以呢，这个呢又是中美呢在这个呢军武科技上大比拼的一个证明了。